好了，别玩，我是二王卡子亚，欢迎收看《二玩传说》。在我旁边的来宾是再次迟到的学长，再次迟到的学长 Abby， 好不好？好了，先就是我觉得非常的，自从上一次他第一次就是在我们的节目创下第一次迟到的记录之后呢，然后居然有人问这是 VOD 吗？当然不是啊，这是现场 live 好吗？这不是 VOD， 这不是 VOD 哈，就是这位小姐呢，在过来路上遇到了一些状况，她现在正在扶一些老奶奶过马路之类的地方，好不好？好，没问题。就是呢，居然有观众跟我讲说，因为学长玩魔兽玩到忘记今天要来上节目，是不是？所以他刚下午在开台，然后开魔兽世界，然后忘记自己要来上节目，是不是？看，等一下来要逼问他。好，不管。我们今天二玩传说呢，我们今天会玩2款游戏，一款游戏叫黑色沙漠，那另外一款游戏呢，就是我们的遗迹来自灰烬，最近很蛮常就是出现在实况组之间的一款算是射击的类黑魂游戏。它其实难度蛮高的，我觉得现在我有点孤单的感觉，你各位有发现吗？因为现在我们的导播现在把画面。如果我们刚刚是从这边那个镜位是直接看我的，那可能还好。现在我的镜位旁边不管怎么样，我这边都是空的。我现在严重的请那个小编，我们那个下次我自己出钱，你们帮我把只要来的来宾什么可凡啊、Abby 啊之类的这些人全部做一个立牌。没问题。你做一个立牌，只要他们没来，我就直接把他的立牌放在这边，可以吧？可以吧，小编？可以吗？好。反正就是呢，今天我们本来很开心的开一场，然后聊一下，因为最近大家都知道嘛，因为魔兽世界最近经典服就是上线了，所以不管是任何的实况主们，目前都是就是在疯狂的玩这款游戏的那个情况。那我们有一位就是很熟的朋友呢，他叫沙梗，他最近呢去美国出差哈，因为一些游戏的关系，所以去美国出差。然后呢，他下午都有一个节目嘛，礼拜四下午都有个节目嘛，叫做阿宅放风去嘛。那个我之前在那边当企划那个，然后他今天因为在下午的时候呢，第一次他明明就知道他自己的那个节目目前还在播放结果他在下午的时候开台玩玩魔兽世界，还被那边的小编俩包。还跟他讲说，你为什么要在我们开那个实况节目的时候，然后在那边自己在那边开台玩游戏？你们自己的节目自己抢观众所以魔兽世界魔兽世界的这个东西呢，其实我必须很老实的跟大家讲，就是我其实完全没有经历过这个年代我完全没有经历过这个年代观众，你们现在可不可以跟我聊一下，就是魔兽世界这个经典 IP 为什么现在会？把这么多的实况组就是拉进那个游戏的世界里面，我其实一直很想知道这件事，因为这个实在太疯狂了。来，我们来欢迎一个人先敬畏先带我，敬畏先带我。好 ，Hello everyone， 我是二王卡子亚，欢迎收看今天的二玩传说。在我旁边的来宾是，我是学长 Ivy， 耶，我到了。你真的很喘你为什么你好像有点喘我们下雨啊。你下雨？没事。身上一滴雨都没有。因为我可是你脸上感觉下雨。对，流汗了。你现在脸上微下雨，好不好？我们的 Abby 终于回家了，好不好？我们的我的 YouTube partner 终于来到现场。我们刚刚已经帮你想好下次的解决办法了。怎样？就是我们会先做一个立牌，我们会做一个立牌。你知道我这次怕迟到，你知道我已经在5点40分我就叫了 Uber，我已经提早1个多小时叫了结果那个 Uber 6点才来，然后外面大塞车。那他刚刚跟我讲过这一样的话了，所以必须要解释给观众，他不是刻意要迟到，他真的不是故意要迟到的。我绝对没有耍什么奇奇怪怪。可是刚刚有观众说你昨天开实况开到忘记今天要上节目可是刚刚有观众，而且一堆人洗他说提醒一下，温馨提醒一下，就是明天要上节目。我说对，我要上。为什么是他们知道你不知道？我知道啊。你哪知道？你有知道你还会吗？我知道啊，我知道。我等一下我去看一下昨天的 VOD。等一下我昨天的 VOD 啊，我昨天7小时，你最好找得到。我现在开我 Facebook。不好意思，我昨天直播。请现在的观众有在那个聊天室的观众，请把那个时间点标给我，拜托麻烦你们了我们等一下就在现场放这个东西，我们让我们的小编知道他有多重视这个节目。我超重视，我说我的时间都设定好了，不要紧张。时间走6点56，我们今天主题是讨论要怎么让我的 partner 不会再迟到。
我今天的主题是好了，没有来开玩笑的。他其实已经真的很赶了啦，好不好？各位原谅他，原谅他。而且我们刚才已经跟观众讨论了，你是唯一一个连续2次都迟到的人。第一次是真的错误，第二次只要是迟到就是错误，对不起。好了，没有，没事。所以那个俊小编刚刚已经同意了，就是我们之后做一个人形立牌。如果你没有来的话，我们就先放一下人形立牌。你知道刚刚画面上面有多空吗？就是因为它进位，这边是一个进位，然后这边是个进位，那边是个进位嘛，对不对？有3台主机，所以如果说它目前以一个整体画面整体性都是从中间往外面打，所以我刚刚旁边就是一直空荡荡的状态，我就不好意思把那个。那就要有个人形立牌在这边。对，所以人形立牌可以，而且你这样子很赚。很赚是不是？因为你可以迟到，然后又有钱领。那我下次就要在7点的时候才来叫Uber。把它废掉，把它废掉。下次把它废掉，所有厂商直接全部除名的。没有啦，开玩笑。好，我们今天要先聊一个，就是尤其是跟你有点关系的游戏。又跟我有点关系。魔兽世界啊。魔兽世界、啊，你敢开这个话匣子，我还不敢开对不对？我绝对敢开啊！我这节目我谁？我发现这个有点太洗脑了，你知道吗？这真的很洗脑。你知道为什么？你知道刚刚我们那个导播高大哥，他刚刚跟我讲说，就是本来都很正常哦，他跟我讲说，那个 Abby 还没来呢，大概还要10分钟就要开始了呢。然后我就说，OK， 没关系。他如果还没到的话，我就先开场，没有问题。他说好，没有关系哦。那等一下就开始了。2王倒数1分钟哈，准备。准备。我想说，哇靠，为什么每个人都被洗脑了？就是从6到80岁这中间，全部人都会你谁？真的呢，你谁？哇塞，都大概都这样。洗脑仔。好，我们现在要聊的是魔兽世界。我想要刚好跟你聊一下，就是因为最近不管是我认识与不认识的实况主们，他们都拼了命的在玩魔兽世界。这是因为我真的是非常非常老的玩家，如果你说年纪？您再说一遍啥？我说玩游戏的年纪。玩游戏的年纪。玩游戏龄。反正魔兽世界它是一个超久的游戏嘛，它从封测、公测什么到现在，我从它顶就最顶的等级是45级我就开始玩了，它现在已经到100，应该是120级了吧？它是因为它会有一个限定嘛，可能像以前比如说天堂好了，一开始封顶就是50。那就是最早，然后它现在慢慢在往上加。你们那个以前是45，对。那它经过了它一次改版的上限应该是5级？不一定，看它当时的改版内容的多寡。如果说这次是小改，它可能就新增个5级、10级。新增个5级，然后下次可能就变10级。就是大改版跟小改版的差别。对，差别跟就是整个故事性的架构的差别，看有没有开新地图啊，什么的，有没有开新职业啊。OK， 那我必须跟大家讲，就是虽然我玩的游戏非常多嘛，因为我玩的游戏非常广，但是呢，魔兽世界这个游戏我从头到尾都没玩过。你真的人生就有个遗憾就在这里。我觉得还好，我真的觉得还好。所以我想要，因为我相信聊天室一定有观众跟我一样。绝对是他从头到尾都没接触过啊，然后他现在才突然爆一个出来说什么魔兽世界经典款经典服出现，但是因为我没有经历过，因为我不是很喜欢练功游戏，然后但是很多观众跟我讲说这其实不是练功游戏，对，它有很多东西跟练功一点关系都没有，但是就是有刻板印象。对，如果假设像我今天是一个完全没玩过的玩家，你要怎么跟我介绍这款游戏？我要怎么跟你介绍这款？因为我想知道它为什么会让大家就第一个是回忆嘛。第二个是它为什么会让你废寝忘食的玩？像现在所有的实况组朋友，你知道沙梗？我知道。他礼拜4下午有个节目，对不对？他下午有个节目，对不对？他自己开台，自己打自己节目，因为他去美国出差，还被小编俩包。这游戏我以我的话，我的推，因为我是一个非常喜欢看故事的人。就是不管说游戏，你应该也知道，我有很多游戏我喜欢，都是喜欢它的故事。对。那魔兽世界它的故事是非常非常的庞大。就是如果假设你有看过魔戒的话，你也会觉得就是魔戒的故事架构也是超级庞大。魔兽世界也是这样。那你从它里面去解一些小小的那种很 tiny 的小任务，你都可以去碰到说，每个故事跟每个故事都有它的衔接点。像如果你喜欢看故事的话，我就会叫你我们一起来玩。那从这个一开始的打小任务就可以开始慢慢看。那搞不好跟我玩巫师的感觉有点像。对，有一点，它不会只是说，当
然这也有，比如说外面羊很吵，去帮我打10只，或者是那边的鹿很吵，那种就是超级支线的那种支线。对，那种就是你经验值一定多少一定要有，但是它其实故事就占了大概7、8成。那你刚刚我讲那种打，比如说鹿角啊，什么其他的那种无聊经验值的，占了一点点而已。所以你大部分时间你会为了想要看这个故事的后续，你会一直过，那跟着你的经验值跟等级就上来了。所以其实你会喜欢玩的原因，是因为它的故事剧情是吸引你的，当时还有它的一些故事设定。对，就是游戏故事。因为我超爱种族，我超爱就是有种族设定的游戏。那联盟跟部落你是？我当然是联盟啊，我有联盟、啊。你是联盟？部落猪。哦，完了！你知道有那个一个我的朋友啊，他开台啊。然后他开台的那个画面写什么？我是部落联盟不准过来，联盟不准点进来什么之类的。你们是真的会站起来的吗？如果说今天假设你会选择，好，我问你，你会选择联盟的原因是什么？我喜欢夜精灵，纯粹是因为种族。就这样。OK。我就超爱种族。部落是半兽人跟牛头、食人妖、不死族嘛，就是感觉比较偏邪恶。畜生。你是说部落的玩家都是畜生吗？不好意思，请问有哪一个是人吗？好像也是，对啊，好像也是。可是半兽人很难定义它。它就是半。好，半兽人，好 ，OK， 兽人，好，所以联盟是人类、夜精灵，还有什么？你说联盟矮人、地精。矮人、地精。对。就罗特。OK， 这我没有讲，这个我就没有。罗特小六。我没有讲哦。好 ，OK。所以它的剧情的那些设定来讲，它的联盟跟部落是会相互就是有点交叉的吗？就是有一些你知道爱的交流。有很多爱的交流，比如说，应该说它的伺服器从以前就会分 PVE 跟 PVP。如果你是爱好和平的话，你就会去 PVE 那种，就是在野外都没有办法打架，纯粹打怪去看剧情，打怪看剧情。对。那如果你就是非常的好战，有一个嗜血的心的话，你一定会选 PVP。它只要出了安全区域，它就是看到对方就可以直接开干那种。那就是8+9小屁孩最爱的那种。不是，这是我们有荣誉的心，就有荣誉的心。你是说你是联盟专门去打部落？对。那哪叫荣誉的心？那就只是。他来抢我们家的资源呢。你知道我们的成果的速度快被砍光了吗？知道吗？各位快去成果写任务。等一下，他在游戏的剧情中资源是有限的。不是，因为他故事，我刚刚讲他故事非常大。那我刚刚讲的成果是其中的一张地图。那这张地图呢，反正它有个故事在。OK。它里面大概就是说兽人他们要资源，他们要盖他们的建筑物，或者是说他们的原本的国家的那个资源匮乏，所以他需要更多的树，更多的什么东西，所以他就到了城谷这边来砍树。可是大家都知道夜精灵是非常崇尚自然的种族。谁知道啊？我没有玩过，没玩过，谁知道？我就不知道，谁知道夜精灵是怎么样？谁 who fucking care？ 你讲的好像全世界的人都应该知道一样。不是全世界人都知道夜精灵。我不知道啊，我就不知道啊，谁知道？好，现在知道。好，我现在知道。夜精灵就是一个很爱好自然的种族，所以他们对于大自然的爱护，比如说砍树那些东西是不允许的。好。因为那些都是他们的，比如说他们的祖先什么化作那棵树。炉石的那个德鲁伊。德鲁伊在夜精灵跟牛头人都有。不是，我是说那个叫什么怒风什么的。就是炉石有一只，有一个。怒风有2只哦。男的那一只。你是说那陆盔那个梅尔弗利安？对，我超爱用它的，它是夜精灵，对不对？对。那我懂了嘛，因为他所有的东西都是跟自然有关的什么自然增生。对，没错。我了。没错，就是这样。反正他就是在那张地图，他们就有一些碰，就是他去砍了夜精灵。有人说，可是这只夜精灵是8+9。我们是为了荣誉，不是8+9，为了荣誉哈。反正在这张城谷里面，兽人来这边砍树，那夜精灵为了要保护自己的这些树，因为这些树对他们来讲是非常重要，这些是祖先，这是仙灵，不肯让你去砍，所以他们就会打起来。那这是其中一则非常支线的其中一条故事。那这则故事也把它演变成另外一个战场，叫做战歌峡谷。所以说，简单来讲，就是这个是个引爆点。这个引爆点之后，就触发了下次的另外一个东西，因为他可能来砍树，触发了之后就会让夜精灵跟兽人中间就是有一些仇恨，有一些冲突嘛。有一些冲突在。那每一个种族跟每一个种族基本上都有一些冲突在。
那到最后就是比如说像这一群人，他们就是在这边的同温层嘛，他们就说那我们就集结成一群，然后这边也是同温层集结成一群，然后就变成了联盟跟部落就打起来了。OK， 所以其实我觉得在就是历史上面啊，有非常非常多的大作，其实都在讲种族这一块，这一块，比如说像 Mass Effect， 就是那个质量效应，就是它是讲宇宙间的一些种族，它其实有点像那个星际大战，就是有很多很多的种族，那这个种族跟这个种族，可能有某些种族是这个种族创造出来的，但是这个种族后来背弃他们之类的都有可能这样。那其实我觉得像，因为尤其是像暴雪，他一直提倡就是那个 Epic， 就是史诗级的那种就是游戏的故事，所以我觉得魔兽世界会深植人心，其实我觉得还蛮合理的因为像我们身旁认识的，几乎所有的实况组，最近第一个要么都是在玩魔兽世界，我真的是点开，我不管在紫色学校还是在蓝色学校，一点开全部都在玩魔兽。不好意思，我是都点 VOD， 每一个人都是在玩一样的游戏。不好意思，请问我左边紫色学校左边就已经够多了，每个都是 WOW，然后到蓝色。这种状态非常的良好，棒。我们就期待未来会不会有一天实况组大战，因为你们也是有联盟跟部落之分的是没错，但是。我讲台湾区啦，台湾区其实从以前我自己个人认为，这是我的角度，我觉得部落还是偏多啦。就像我认识的实况组，几乎就是老玩家，几乎都是部落。为什么？他比较有魅力吗？以实质方面来讲，部落的天生技真的比较好。然后再加上他们的任务的解的一些路线，其实也比较顺。可是这一定是有玩过才会知道。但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台湾人就比较喜欢部落。没有啊，因为台湾人喜欢坏人啊。我那时候也是这样想，但是我之前节目上不好意思这么说啦。台湾人喜欢坏人啊，有什么不对？就是其实部落也不是坏人他们只是看起来比较邪恶。他们其实不是坏人，他们很多其实也是为了家人。因为这样啊，就是大部分的人就是看起来邪恶的就喜欢他，不然你以为台女为什么？对啊，我觉得台湾没有，可是你是喜欢联盟的啊。我是联盟啊，对啊，你是喜欢联盟的，那你他就是不会被那种坏坏的外表骗走的那种女生。因为部落他们看起来就是，因为你知道不成人样。他们看起来就是真的不成是没错啦，是没错啦。死族、牛头人、半兽人，然后还有谁？食人妖，请问有成人样吗？可是我觉得我蛮喜欢战牛酋长的，以前我蛮喜欢战牛。但是我部落我真的很喜欢牛头人。对啊，我觉得他们真的好可爱。牛人超勾追的，很可爱。以前玩，因为我对于魔兽世界基本上是没有任何的接触的，但是我玩魔兽争霸。那魔兽争霸里面的那个牛头人都超勾追的，那个动地洞。对啊，牛头人很可爱，讲话又很慢。对，要听风的声音，大地之母什么的。所以我就一直在想，因为最近这一波真的太夯了，这一波我就在想，我是不是应该要去接触一下？可是听说会叼住，对不对？要看，我觉得魔兽世界很看，因为它就分会叼住跟玩没多久就会离开。上面为什么有人说观众要开战了？已经观众要开战了。就是他就是因为。对新手来讲，他的解任务的方式真的对于现在的游戏的生态来讲，它不是那么友善。因为其实现在很多游戏会，你说一键步行之类的，谁要玩一键步？那就不是在玩游戏。我跟你说，超多人入坑的时候就说，这个任务到底要去哪里解？这个任务要去哪里解？等到他问到第5题的时候，我就说，请问你有在看任务内容吗？对啊。然后基本上是不会有人在看任务内容啊，但是。魔兽世界你一定要看那个就是速食游戏的这个环境体系下面的牺牲者，就蛮可惜的。对啊，因为它其实有很多设定好的一些故事情节啊，或者是说让你体验这个游戏还有很多很棒很好的地方。你就是为了想说要赶快去升等而去忽略掉，也蛮可惜的啦。我觉得我有一段时间很不喜欢练功游戏的情况，也是因为这样，因为大部分的人都不会去想要知道他的那个。就是故事剧情都只会想要赶快冲上去，然后干掉对方干嘛的。我觉得这个是，不过这个是每个人喜好的游戏，对，就是喜好不一样，所以我并不觉得说这样绝对是错，只是说所以我才会说有些人可以习惯，所以就会留下来；有些人没办法接受，他觉得他还是喜欢一直升等，打怪超强，打怪超痛，他想要这样。他觉得好玩，那没关系，可能就不适合。我们没有讲任何的游戏因为现在聊天室已经一堆人在讲其他游戏我们没有在影射任何游戏我完全没有在影射任何游戏。厂商还是要找我，对，也要找我，好，谢谢各位。好，那魔兽世界好，如果说假设你要就是你现在推坑我进来玩这个游戏，你跟我讲故事剧情，我非常喜欢故事剧情，我一直都是这样的玩家。那你会建议我怎么样开始这个游戏？
怎么样开始？首先你要选联盟，千万不能选部落。不是这个就先不用讲。不，这绝对要选。不是，这绝对要选。不，这绝对要选。不是这个。现在聊天室请选联盟，你选部落我就跟你绝交。也不用了。也没有交过啦，也没有。知道怎么。好，所以要联盟。好，如果假设我今天真的去联盟了，你如果愿意入坑，我一定愿意会带着你去跑任务给你。不是。你带着我跑，感觉我超弱，虽然我真的很弱啦，根本玩过。没有玩的人还真的不知道。我问你现在等级几？我现在昨天32。请问32是个很高的等级吗？来，你看一下在众各位的头点成这样，有没有？点头如捣蒜。为什么小编们都可以点头点成这样？不好意思，连导播都在点，是怎么回事？没有，我觉得他们也都有碰过魔兽世界，所以我刚刚讲那些，他们应该对我有一些改观，觉得哇，这个女人有些内涵。不是啊，拜托，我的节目请来的观众除了可凡之外，都是有内涵的好吗？他说除了可凡之外。对，我刚刚故意讲的很快，所以32算是练得很快，应该是废寝忘食的练，真的要废寝忘食练才有办法这样，因为其实还有更多实况组现在已经骑马了，40几要骑马才可以骑马，40几才可以骑马。那因为在60这个年代，因为我们通常会以等级来讲年代，你说的60这个年代是对，我们会以等级来讲年代，比如说60、70、85这样子，我们会去区分那个年代。那在60这个年代是非常哈扣的，在练等方面，所以说。不太可能让你刚刚讲说，我要练等，你所谓的哈扣是他要满足很多条件。对，比如说他就要你去送信，你要从这个地图跑去那个地图，那你要去评估一下说，我现在去跑那一张值得吗？你就要想说那张信可能要先放着，我们要先解一下这张地图跟隔壁地图。他要 CP 值换算。我后来会这样算，你等级才练得高。因为如果你光那一张信你就跑去下一张地图的话，你会被拖到时间。这是一个跑酷游戏啊，先生。你知道我之前因为没有马，要跑超久的。我知道，我之前听过最夸张的一个东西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我们有一个朋友叫莱斯嘛，他以前也是玩魔兽起家的，然后他就跟我讲说，你知道他那个什么副本要打那个 BOSS， 我们一次进去要打他妈6个小时。6个小时是偏久，可是真的。然后他说打6个小时，然后中间还要轮班干嘛的，然后我中间一个断线，他们再也不找我组了。对啊。是真的吗？真的。一个断线。以前魔兽副本，我这样讲怎么讲？因为我副本我碰的比较少，我以前副本打得不好，因为我的那个输出太低，我那个回圈不太会用。所谓回圈就是比如说我有3个技能，我要怎么去1、2、3、3、2、1，还是怎么样去规划？那我不太会，所以我输出很低，我常常被骂，就是骂到哭的那一种，我真是被骂到哭哦。我虽然我本来就知道网络游戏的观众蛮凶的，就是玩家蛮凶的啦。可是以那60的时候，他那时候不流行语音。那时候只有一个，那时候是可能开 RC 吧还是什么，只会有一个。没有，以前是 TeamSpeaker， 最早是 TeamSpeaker。这个我是没用过啦，我是真的没用过。最早游戏时代的那个时候有个东西叫 TeamSpeaker， 曾经有一段时间还曾经流行过用即时通那个会议。你知道即时通会议，然后玩大型游戏的线上连线游戏的时候，一定要用即时通，然后连线会议，然后用语音，然后那个语音大家听不到，因为每个人都是那199烂麦。对，179那什么？对，199块79块烂麦，根本听不到你在讲什么，好不好？就跟我讲说，那个时候我们玩那个就是有个叫真三国无双，他说往旁边干嘛吗？打，靠，谁听得懂？还有电子音。对。然后等下就下线了，因为断线。对，然后我们就会说，哇，他那个名字旁边有个 com 对，那时候就是语音没有那么盛行，基本上只有主揪，我们叫主抠，他不一定是主坦，他可能是主抠，就是对于这整场40人副本，他是最听他讲。比如说他会说，比如说你是坦克，他说你去坦这只网，那谁补他？就是我在打的时候谁来补我？那他要主控整个会整个。对，那一只网可能我假设会有3个阶段，那每个阶段会有不一样的一些形式，你要去躲地上的陷阱啊，还是说你这边人要干嘛，反正非常复杂。它没那么简单，所以说你只要有一个人出彩，2个人出彩，那就会导致可能灭团。它是个锁链。对，它灭团，那你是影响到40人。对不对？你想到40人，那全部死掉，要再复活，你看这次复苏一次都要多久？可是，所以你只要倒了，或者是来闹，或者是断线，会被踢掉，在那个时候是真的。可是如果他来闹，我觉得是就像我们今天玩一个 team game，你今天来闹，那是你把他踢掉情有可原。他如果真的是不小心失误，这个真的要被踢掉，这很硬对，就是真的蛮硬的，就要看你这有时候又有点那种内幕，就是有时候如果你跟你知道主抠好一点，他可能就会稍微原谅你。
好黑暗哦，好直黑暗哦，接没办法，好黑暗哦，这好黑暗，这个游戏好黑暗哦，这游戏好黑暗哦，俊，我们这个游戏好黑暗哦，我们去跟暴雪谈合作，好适合我的节目哦。不好意思，我当时真的是被讨厌那个，因为我输出他妈太低。I don't fucking care。今天我朋友玩游戏，今天他要玩游戏，谁他妈敢呛他，我就跟他妈的。我后来就直接就不在那，我就不玩副本了。所以你就直接玩自己干架了。直接出去干架，不是你的8+9个性被这个养成的，我就直接去外面打竞技场啊。哦，好。拜托，我那时候就70的时候，3，那时候是 S 几啊 ？S2 还是 S3 忘记了。S2 就是 TPA 拿冠军那一年。是这么刚好的那一年吗？没有 S2 啦，那是 LOL S2 啦。没有，因为刚好魔兽更以前吧。它里面也有季前赛、季后赛那些季节性的。请问魔兽世界的季前赛、季后赛它是比什么？我讲的是竞技场方面。它竞技场有分，比如说，这样子好窄哦。它就是有分，比如说2打2、3打3。稍等一下，稍等一下。来我们节目，你还担心你被人家觉得你很宅，是不是？不是因为这不好意思，请问你是觉得觉得我节目怎么样吗？因为这个很多啊，这超多，反正它就是有竞技场，它有2v2、3v3、5v5。那你只要打赢，分数打上去，你就会有你那个阶级该有的装备。那你穿出来，我告诉你不得了。尤其当年的肩膀穿出来不得了。肩膀？对。什么是肩膀？刚刚有人有玩吗？有人有玩吗？好，现在大家退掉。我跟你讲，当时肩膀如果打到那个分数，忘记是多少，2500还是多少，打上去，那肩膀穿出来，大家都觉得超屌。不得了。就是那种高中女生看到你会直接把裤子脱掉那种屌，那种屌吗？就是曾经有过，就是你知道我一开始的时候我会这样讲的原因，不是没有来由的，是因为你知道我们高中就是我回到台湾之后，然后念高中，然后那个时候国高，反正就国高中那个时间，反正就是那时候有劲舞团，你知道吗？知道。如果你今天真的是超屌那种装的话，是真的有国中女生、高中女生会看到你会直接黏过去的。会啊，我记得我相信，因为班上当时只有我在。我有龙炮约吗？这是什么意思 ？CS 的有 CSO 的东西呀，就是氪金的那种超强那种枪啊。OK，I don't know。没有，就是一样的道理，就这个东西很屌。劲舞团那时候也很流行啊，就是最有可能让良家妇女失身的游戏呀。好说。这个大家都知道，大家知道我们魔兽世界多么和平吗？才没有嘞，超黑暗的。我刚听你刚刚这样讲完之后，我如果我今天上去，我今天玩一个游戏，我都已经很拼了命的要帮大家，结果我今天只是一个失误，我被踢掉，我已经马上闪电。那真的会很生气，所以那当年也很常会这样跟人家吵架，或者说比如说掉一个很厉害的装，大家会因为比如说点数的不一样，或者是输出谁高谁低怎么样，谁去拿那个装就会大吵架。所以很常会有这吵架。如果要分赃，这叫分赃吗？分赃，你就杀了一个人。对，那个好像真的叫分赃，那好像真的叫分赃。分赃的时候一定会不平均的，因为他如果今天是一个很好的，要打一个王，不可能一个人打嘛。对。所以一定是要大家那个分配，我觉得也是一门学问。是啊，所以要工会去打副本，光这一点东西就是要非常的去分配好。那目前还有这样的情况吗？就是你目前虽然说我知道现在目前还没有像以前这么哈扣，因为现在目前大家等级都还没有完全起来嘛。如果它是60经典回味的话，我相信之后的副本一样也是这么难，一样也是非常难打。但是分装的话，因为大家有前车之鉴了，应该不至于到走到那种路线的。没有，我觉得台湾应该没多久玩这个游戏，尤其是台湾，你是在美服。我才不去美服，所以你是在台服嘛？因为有蛮多实况组现在是美服跟台服两边跑嘛，就是有分两边。几乎都在美服啊。对啊。台湾那一区最大挂那一区部落都在美服。简单来讲，就是之后就会有蛮多 drama， 观众期待一下哈，蛮多之后应该就会有 drama 可以看了，好不好？不会在我这里。不会在我们这边，因为我不玩。然后这个人在台服，不会在我们这边，我们是安全的两人。看架不会有装备的问题。没有错，好，这是我们今天魔兽世界的部分。我如果未来有机会，我是蛮想去玩看的，因为我觉得就是剧情对我来讲，其实反而比较重要一点。因为像我会喜欢玩巫师，就是因为它剧情好嘛。是巫师推荐人。对，我只是这样讲，因为它是一样类型的东西。因为我刚刚确定你跟我讲说，它就是解任务，你等级就会慢慢提升，你可以慢慢以上。对，巫师也是这样类型。我觉得欧美一群怪，然后打爆，然后升级，不是？因为我觉得我以前有点被误导。我以前很小的时候，我那个时候第一个玩的线上游戏，就是第一个接触，我没有玩，我第一个接触的线上游戏，第一个是石器时代。然后本来是创世纪，然后再来石器时代，然后再来真的有稍微玩过一段时间是天堂，所以我那个时候就以为，因为天堂我看起来就是欧美游戏，你知道吗？但后来谁知道他妈是韩国游戏？对啊，结果就是我后来才知道，原来欧美的 RPG 跟这个所谓的韩国 RPG
再跟日式 RPG 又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完全不一样啊。对啊，所以因为暴雪的这个魔兽世界，它就是完全的欧美 RPG 嘛。是。对对对，所以非常的故事非常架构非常的稳当，所以它的游戏就是你不会觉得有太多的死角了。没错。所以魔兽世界好不好？大家现在最近呢，这个经典服回归，我相信就是大家在看，如果有看实况的观众们，应该已经很明显的知道，最近这股热潮真的蛮夸张的。我也觉得蛮夸张，真的蛮夸张的。因为我现在打开实况，我已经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看了，我已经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看了。我打开实况，我想说关心一下朋友好了。看一下 AB 在干嘛？魔兽。看一下 Fake 在干嘛？魔兽。看一下谁在干嘛？魔兽。然后好没得看了，就是回到紫色学校。沙格魔兽，前面几名全部都魔兽世界啊！我后来只能看叶子了，只有叶子跟卤蛋会玩其他游戏，我到底要看谁啊？我最近也在想说，我应该放一点时间玩其他游戏，但是真的受不了，你知道坐到电脑前面就是那个魔力就来了，就没办法。就是魔力来了，来到忘记今天要上节目了。我没有忘记。好啦 ，OK， 那《魔兽世界》是不错的游戏，大家如果未来我有机会的话，我会去接触一下。好，我们现在进入就是今天的游戏，有一个蛮重大的讯息要跟大家讲一下哈，就是有一款游戏叫 Luna 2，就是 Evolution， 也是一个老游戏，我们今天介绍都算是一个蛮老的 IP。那这个 Luna 呢，它最近有一个蛮有趣的讯息出现，因为它最近有一个改版的 Evolution， 然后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Luna 2跟我们节目做合作，是我们在我们的这个页面，就是 Now News 电玩的页面上面，可以免费领他们的虚宝，太爽了吧！是免费领哦，因为我知道现在聊天室的观众应该有一些人有听过这个游戏，然后甚至有些人也有在玩，因为它目前其实覆盖率还蛮大的，虽然它可能就是默默在经营的那种，就是那种强势的那种老 IP，我觉得这种老 IP 很屌真的很屌，就是因为它其实也算是一个有一段时间的作品，可能没有到魔兽这么老，但是它也是个老 IP， 但是它就是默默一直在经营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很厉害的一件事情。我好像没有特别玩过它，但是我听过它。对，我也听过，但是因为你看风格就跟我差蛮大的。不会蛮 OK 的、啊，我不 OK， 可以想象你戴一下那个儿童的那个帽子。我不 OK， 我不行，我不行。你可以，我不行啊。你负责可爱的部分，我不行啊，我可爱不起来。你知道昨天观众送我一个猫耳的那个画像，我都不知道我。你怎么没有带来？我带来干嘛？我带来干嘛？后面不请我带来。好，那跟各位观众讲一下哈，就是他呢这阵子在做就是经验值的up 的一个活动，然后还有就是我们 Now News 的网页页面上面有所谓的虚宝仓库，这个地方你是可以直接点进来去领取它的一些虚宝，那它是完全免费的，你几乎不用做任何的事情就可以领取了 ，OK？ 所以各位如果有兴趣的话，记得要好好的去玩看，如果有兴趣的话。然后还有另外一个蛮重要的，最近蛮重大的一个新闻，就最近大作蛮多的，就是像最近 Control， 最近这几天上的 Control 控制，然后还有最近也蛮多人在玩的那个棉蓝号，就是黑象级。啊，我知道它的前作是那个直到黎明嘛。对，我昨天才玩完。你是把直到黎明玩完吗？不是，我直到黎明很久以前就玩，我把黑象级也玩完。不可怕啦！你玩，我觉得一点不可怕啦！我什么意思？我一点不想要看你。为什么 ？Too boring。为什么？无聊啊！你又不怕。所以观众们喜欢看，就包括你是喜欢看那个实况主被下的。应该是说，好好讲话哦。我不一定要看被下，但是要有那个氛围。好，那你好好讲话哦。因为我每次看你玩，都这样啊，这什么？去打开啊，就关起来，好好笑，一点。我才没有好好笑，我从来没有好好笑，我从来没有嘲笑过游戏，好吗？很挑衅的。不是，我从来没有挑衅过游戏，好吗？我只有讲说。你的态度真的就是。whatever， 我是有点 whatever， 可是我没有说这个好好笑，我从来没有这样，好吗？他只要完全不看，直接关掉，谢谢。好，因为我们大家为了因应就是实况观众的要求，好不好？因为其实我刚刚会这样跟他讲说，你好好讲话，因为我们其实有个企划，就是棉蓝级要破完它6个结局啊。哇哦！你啊？我超喜欢看你玩的，我觉得你玩好好看哦。我们就是要给观众看他们想看什么的，好吗？看我玩不是很无聊吗？不会，蛮好玩的。看我玩不是很无聊吗？把那门打开再关起来，啊，不是啊，你看观众多爱，是不是？观众很爱啊，对不对？很好玩，我喜欢看你玩游戏。好，谢谢。赞。什么叫跟巨魔学说话？我拜托，我这个讲出来他就中钩了，好不好？所以真的有这个计划？没有啦，开玩笑啦。那我说我刚刚话，谢谢。开玩笑。
好讲好了，反正就是最近这2款游戏呢 ，Control 是前几天刚出，然后黑象棋最近我刚好跟你讲一下，我最近玩完就是那个黑象棋那个棉兰号的心得。它其实它的黑象棋就是、不要爆雷哦。没有要爆雷。好，我只要跟你讲它这个作品的意义是什么。就 The Dark Picture 这个是其实它是一个系列，它是有点像那个美国鬼话传说那样子，就它其实是有很多小故事变成的编织起来的一本书。那它其实有很多都市传说，那也有一些就是未解之谜。像这次的棉兰号呢，它其实就是一个真实发生过的案件，就是它这个棉兰号是真实发生过，就是第2次世界大战的一个战舰。然后那个时候呢，就是在行进的过程中，其实一直有定期回报。那突然有一天，它就定期回报就停了。然后那个定期回报停的时候，但是也没有任何的打斗或者是有战斗的迹象。所以那个时候就是接到那个讯息的那个调查小组就很奇怪，为什么都没有讯？然后后来就看到他最后坐标，然后就有救援小队过去了嘛。然后那救援小队过去之后，也没有打斗啊，他就真的就那艘船就在那边也没有动啊。然后上去之后，但是船上的人就是都已经死掉了，然后都是很惊恐的脸。但是重点是，他们很惊恐的脸之下，他们没有外伤。没有任何的枪伤，也没有任何的一些，比如说打斗的痕迹啊、拖行啊，什么东西都没有。对，那所以现在，而且尤其是他到现在还是悬案哦，因为没有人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你说真实事件，然后这是真实事件，现在也不知道他们。对，还是不知道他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都市传说。所以黑象棋就是把收集了这一类型的都市传说，或者是一些有趣的故事，把它弄出来。像这一次的棉兰号，它其实游戏时间没有很长，大概就3到4个小时而已。这么短？对，大概3到4个小时。你确定？我确定啊，我就3到4个小时就破了。对啊，没有到很长，真的没有到。直到黎明很长哎。直到黎明它算独立作品嘛，然后黑象棋是一个小故事。它是一个小故事。对，尤其是黑象棋这个棉兰号，它最后其实已经有很明确的告诉你它有续作。就是它最后有一个下集预告那种感觉。就是又是下一个故事了。但是就是因为直到黎明这个制作小组的调性，它就是会不断的让你去做选择嘛。对。然后我就不小心就是我本来我选择，不是我选择都很正确哦，我不小心就把我一个我觉得还不错的一个女角直接变掉了。我想说然后我的观众们所有全部都在讲说，你是第一个把它变掉的，我看这么多人玩，你是第一个把它变掉的。不是，我真的不知道那个选项会让它被变掉。这种选择游戏就是，你一直往自己的心里去选，不一定就是会是一个好结局。对啊，这就是它有趣的地方。你一直以为这样是对它是好的，这样对这个剧情会是好的，可是到最后你可能是玩到最烂的结局，因为在下就是这个受害者，玩所有游戏全部都是被 end。你有玩过《直到黎明》？那你有玩过全灭的结局吗？我不敢玩到那样子，我前面几个不小心只有杀光，我就觉得这个步调不对，我就直接重新玩。我们现在聊一下《直到黎明》好了，你还记得《直到黎明》的一些关键剧情吗？因为现在已经出了一段时间，我不怕爆雷了吧？我记得啊，因为我其实是后面才玩的，他刚出我跟你讲最好笑的一个地方就是，反正中间就有一个黑人男生跟一个白人女生嘛。我跟各位讲，反正这个大家如果看过实况应该都看过了。反正就有个地方那是一个亚裔的女生，亚裔女子我知道，对，然后跟黑人恨他，因为他很机车，他就很机车。然后反正就是中间有一段呢，就是你后面有那个温迪哥在追你，然后你就跳到一个那个摇摇欲坠的那个摇摇欲坠的那个对游乐上面。然后他就有一个选项，就是谨慎，先判断状况再去救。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就是马上前往救援。我想说他那个摇摇欲坠，如果我贸然上去的话，应该2个一起死吧？我就说好，先谨慎一下。结果他就掉下去了，他就直接下去，那个女的直接摔死。直接摔死，就在那一段，他就直接摔死。后面剧情再也没有他，对，那个后面剧情就。那我跟你不一样，我那边是选就是好像直接去营救，我那时候太紧张了，我就直接去营救，结果他就一样在咚咚又下去，因为太快过去了，对，所以他真的确实让那个整个铁架就是不稳，对，然后他还有在第2次选择，一样是谨慎跟什么之类的。所以你有救到？没有，我那一幕最后他还是掉下去了，但是你要把游戏玩完嘛。过到大概2/3、4/3的时候，他把画面又带回去，他掉落的那个时候，他其实好像就有东西裤裆叼着他。因为我那个画面下去之后呢，就是我很谨慎。他下去之后，我看到他死的表情也很谨慎，你知道吗？就是我那一瞬间就是他噗下去，我想说，我很谨慎我不能2个一起过去，我会死吧？然后结果他就下去之后，后就是因为你会发现一件事，因为这种就是电影是。按照你选择做出不一样的那个剧情推演的那个，你会发现有一个人的那个剧情突然就不见了，你知道吗？对啊，因为而
而且我喜欢玩这种游戏，是因为每个人玩就会玩出不一样的剧情，很有趣。再加上我那时候玩到那边，他确实那一幕他掉下去了，就结束了，所以我一直以为他死了，我真的觉得他死了，只是他没有带到他死亡的那一幕。对，到最后。然后他如果出现的话，可能会蛮开心的。他之后出现，虽然他很机车，但是好，他活着，至少还活着嘛。对啦。然后我整个直到黎明，就是把那个家伙害死。谨慎，然后死了。谨慎，然后死了。那谁要谨慎啊？谨慎个屁啊！好，反正就是这款游戏，其实我也蛮推荐给大家去玩看的。但是因为它算是一个相对便宜的游戏啦，因为我记得没错的话，700多块而已，我还买2次，气死我。我好像是在有一次鬼月特价的时候买的。忘记多少钱的？对啊。直到黎明哦，我是说黑棉号，棉兰号还没玩。你要不要玩？找时间，我想想看。玩一下嘛。我想想看。平衡一下你最近的魔兽世界的。不行，我要赶快封顶。不是啊，受不了。时间我突然想到，蓝色学校仔最喜欢这种游戏了，可以花超长的时间玩。可以花超长的时间玩。谢谢。好了 ，OK， 好，那我们今天要玩的2款游戏呢，一个是黑色沙漠。是一款捏脚非常让人家期待的一款游戏。那我们先进休息，我们先稍微进一下休息。我们回来的时候就进我们的黑色沙漠。休息之后马上回来。
好了，everyone，我是二王卡子亚，欢迎回到二玩传说。我旁边的是，好，我们今天要玩的第一款游戏呢，就是我们的黑色沙漠。那这款游戏呢，会由我们的 Abby 来操刀，因为这款游戏呢是最近算是一个大改版。我刚发了一个 Facebook 的文章，大家应该都已经看到了哈。就是反正就是小编上个礼拜跟我讲说，我们下个礼拜玩一款非常棒的游戏。我说哦是什么游戏？可以跟我讲一下吗？我就说我猜猜看，是要打大型的怪物？对，是最近刚好改版的内容跟冰有关系。对，那它是不是需要算是一个 PVE 取向的共斗游戏？对。那就是黑色沙漠。我就把它点进去。好 ，OK， 好。那黑色沙漠它这个游戏呢，其实算是最近也刚好大改版，然后它有一个现在我们玩的版本呢是 PS4 的版本。PS4 的版本的这个黑沙其实算是完全移植。怎么了？没有，我就按圈在等它。对，然后呢，就是再来就是它的捏脸，因为它算是一个非常美型的一个游戏的。等干嘛？您继续，我负责这里。好，那你英文可以哈，不需要我协助哈。反正就是呢，这款游戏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系统，就是捏脸，好不好？捏脸是我们二玩传说最喜欢的一个环节了，尤其是我们家 Abby 哈，他捏脸是可以捏一个角色。等一下，我先问一个问题，你今天要捏正常的还是不正常的？捏正常的啊。你确定你今天会捏正常的？是。Family Land。你要取一个你们家土吗？土。他竟然嫌我名字。你土太难听了啦。那换个英文啦，用英文啦。土月是什么啦？就是土月了。他还是不接受我的土月。Choose carefully. Once you confirm the name, you will not be able to change it. 你只有一次机会哦，你注意哦，你只有一次机会哦。这个账号是小编的，那没差。对啊。那是小编的，那就没差。那我就叫土。Family is too short， 太短了，你家族太短了。那就土。太长了。太长吗 ？Confirm. Special character and space are not allowed. 不行啦，用英文啦，用英文。哇，你歧视哦。用英文啦。好，那等我一下。他知道怎么切。月8子。那我要去，我想一下。你就直接叫 AB 啊。这个最好是会，你家族名字叫这个。Yes。你家族名字叫这个，我要退。我如果跟你同个家族，我一定退位。QAQ。好，来，接下来就要进入那个你们的，就是你的捏脚环节，就是Belano， 就是选择你的第一个是你的角色，直接选择新建一个档案。对。Create。好，接下来就选择你的职业，就是有 Warrior， 还有 Ranger， 然后还有Sorceress， 还有巴萨卡、Musa 是什么 ？Musa 是什么 ？Dark Knight， 黑暗骑士，然后 Wizard 法师，还有 Witch 女巫。你会讲是武士的感觉吗？武士吗？武士应该是 Musa， 他应该是要讲 Samurai 啦，只是应该是武者的意思啊，应该是 Musa。舞剑的人。对 Musa。那就是重点，其实因为英文跟日文的发音有点奇怪，所以看你比较喜欢哪一种角色。他应该也是他好像是绑职业，他角色的性别好像是绑职业的。看起来是。对，你看有没有特别？P4 版的是这样吧？对，应该是这样。我每次看这种游戏的角色，都觉得这些人真的有可能出现在现实生活中吗？有可能哦，我觉得那种很精灵感的，在那种北欧地区感觉就看得到。那这个呢？这是出现哪里？维京人？我觉得这个一定也看得到。你真的吗？一定看得到。那木侠舞者？肯定的啊，这一定看得到啊。嘿。看不到脸。哥，转过来。知道。哦，水哦，他的鼻子超油的哦。他鼻子油超多的哦。真的是给小的。接下来是黑暗骑士，没有，你已经选了黑暗骑士了。
他真的有穿裤子吗？就是丝袜啊。他没有穿裤子吧？辣爆哎、好拽啊，臭拽！我应该会选他。黑暗骑士。对，我好。看一下我们的巫师。Wizard。好辣哦！他刚刚原型看起来好像看起来对，不是他刚刚那原型看起来好像在旁边卖药那种小商贩。最好是每个角色都长那么帅啦。巫女。Witch。是也蛮可爱的这个。他声音听起来有点老哎。可他好像有点挥不太动他的。对啊，不愧是女巫哎。请问刚刚那个破图是什么意思？我不知道。啊，这个从他的袖子直接穿出来是什么意思？应该是你知道，就是 GTA 有时候也会这样玩，有时候也会这样玩，很正常。所以你要选 Dark Knight。我要黑暗骑士。他真的好辣。可是他这样子真的是有穿裤子的吗？你不要忘记这种游戏就是你知道衣服越少越强，防御越高。对。衣服越少，防御越高。好，那就选择他了。我们来看你会不会把它变成，目前看起来是蛮美型的啦。这种东西要变丑很难啊，它都有很多的预设。你确定？他可以换他的。晚上他看起来好亮哦。反而这样看起来好黑哦。这个看起来比较清楚一点。好。我要来换发型的。第一个是发型。Yes。它不能左右转，好可惜。应该可以吧？有啊，有 Change Camera Mode 啊。R3不是 R3要点下去。对。你好像跟 PS4 很不熟哦。拜托，我已经快2个月没碰它了。不是，你自从玩了 WOW 之后，你就什么东西都不碰了。对啊。不好意思。The change model to head price will be reset. Continue. 就是你现在要选的话，它会直接 reset 到你正常的位置，你 OK 吗？对，你要先就是先等下就。取消完了。对啊 ，OK。高马尾，我喜欢高马尾。没有绑很好。真的哦。你不觉得它不就全部都落下来了吗？好像也是哎。短头发。你是短发控还是长发控？长发。你是长发控。其实我没有特别控啦，我真的没有特别控。我就你自己喜欢的呢？就是如果是你自己要整理的话。当然是长头发。长头发嘛。我短头发我怕我没办法驾驭。这个算中等长度。对，这也不算中等，我也好难去。这个就是那个啊，就是长头发早上起来没有整理的时候。对，长头发早上起来。早上起来没有整理，大概就这个样子。啊，这个就是更不整理的时候。哇，好白哦。它可以换发色啦。哇，这个看起来就超讨厌的，为什么这个看起来好差哦？对啊，这看起来就超讨厌的。感觉办公室就是跟他的感情都不太好。真的。高额头。这巫师的发型，巫师的发型。真的哎。哎呦喂！这看起来不像一般。这个还蛮好看的。这看起来不像一般的世界会出现的发型哎。可是这蛮好看。但一定要选到一般世界不会出现的，这个可以考虑。这个好帅气的短发。这就我长头发就变这样。对，你就另一边。就我长头发就变这样了，好不好？这一定很难看。我说这个。我以为你刚刚讲说，对你的发型变长就变长，然后你说这一定很难看，我突然有点受伤。不要受伤，我在讲这里，我很专注在看这里。他捏脚会进入另外一个模式哦，没有在跟大家唬。他捏脚的时候会进入另外一个模式，就跟可凡玩桌游跟玩一些游戏的时候，他变很认真状态。他玩游戏内容的时候可能还好，但是他捏脚的时候会异常认真。这个发型好包头哦，不好看。这好像清朝人哦。武侠世界会出现的。这是马尾吗？是这是马尾。这超高马尾，可是他为什么前面看起来没有头发？因为它只是白色，所以让你会觉得有一点好像发量很。这个我喜欢。你喜欢 sexy 的这种？不是，这个是 Yennefer 的发型。sexy 啊。这个好美哦。这发型真的是蛮细腻的，好多哦。这好像我国中的发型啊。你国中也是这样吗？你国中是这样哦？国中就是不断的打薄啊，头发看起来超薄的。哦。这很 normal。他今天就是来捏角色的，没有错。谢喽各位。捏脚10小时，游玩10分钟。不会啦。怎么会？感觉好像蛮有可能的。不会，我快要选完了。
其实我剪短就很想要把它抓个发型，但是我不会抓。我刚好像是看要这个，对。这比较炫炮一点。这看起来每天早上出门都要弄很久哎。对，骗这个感觉，如果他你今天这个的发型，然后每天早上出门都要用超久的。不是，你下面的可以调整它的一些东西。那如果你要全部重来的话，就换一个就好了。对。小姐，我们时间有限啊，不是，我们一个头发就这么久，有点太久了。小姐，我们时间有限。不会啦，不是，小姐，我们时间真的有限啊。真的啦，一切都掌控之中，不是，小编脸都变了，小编脸都变了。哎呦，还没好哎，等一下，是头发，我选颜色好不好？可以吧？选一个颜色。要选什么颜色？金色。黑纱其实可以捏超细，没有错。我们今天其实我们今天是先带领大家来看看这个黑纱它的一些捏脚系统，因为其实黑色沙漠这款游戏我没有真的去玩过，但是其实我有玩过的朋友都跟我讲说，它的第一个是捏脚系统，还有它在游戏上的表现，你捏出来的角色它游戏中表现，因为有些游戏它捏脚出来的时候，有可能你看起来很美，但是它在游戏中的表现我要去染这个发色。你有在听我讲话吗？没有。我要去染这个发色。好。你不是在跟观众讲话吗？你跟我讲话干嘛？不是，我也是在跟你讲啊，我也是在跟你讲，我也是在跟你讲啊。然后就用这个。看这个人很过分呢，今天来这边迟到，然后今天给他这个内容，我在跟他讲东西的时候，他就直接跳过我讲的。看怎么有这么任性的人，看起来超凶的啦。跟我本人有点像。这个也是好凶哦。看起来超凶的啦，不好相处。哎呦，好黄哦，他肝好差哦，肝极度差。我现在正在想，他的脸现在看起来像谁？哎，好黑哦。哎呦，我喜欢晒黑的，这个还不错吧？你说这种？可这个有点太黑了。好白哦。它可不可以变蓝色的？这有点紫蓝，这看起来就像异族。对啊，没有，他是黑暗骑士，而且他的那个耳朵是尖的，本来就有可能吧。他是精灵啊。好红哦，好咖哦。他已经进入 zone 了，没有错，他现在进入了捏脚 zone。他谁？捏脚，肝好黄。捏脚，肝有够黄。整捆开始创，直接创他们7小时。好爽哦！7只角色给我创，1只角色1小时，爽赚。好黄哦，怎么就？好黄看。你现在是想要捏正常的人，还是要捏不正常的人？不是，我想要捏就是漂亮一点，但是你又跟我说时间限制，让我有点知道，时间就狭隘了我的创造力，知道吗？不是吧？一般来讲是财富让。我要改一下。贫穷限制你的想象力。时间。不然我们就让大家知道，我们不会让贫穷限制住我们的想象力。我们跟俊跟导播他们讲说，我们1个小时多给他1000块，然后让你捏脚捏到手。不是这样说的吧？我要用现在最流行的红眼妆。这好像太红。二王问一问，等等角色绝对会撇掉，会吗？不会吧？他捏脚很有 sense 哎。对啊，傻傻的。哇，这是装哭花了。这个是那个吧？那个刚这个是那个啊，就是那个之前很红的那个，就是地平线，直到那个期待黎明的那个那个叫什么啊？土著妆吗？人家明明就要红眼妆，怎么会是土著妆？这个日本的女生很喜欢化这样的妆现在是大家都在这样画。导播开始转圈圈了，小编哭，厂商是让你们体验游戏内容，这个也是游戏内容啊。这不就是大家？这个也是游戏内容啊。对啊。已经好红了。我发现有一件事情。你创脚最麻烦的一件地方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创脚啊，如果没有个目标的话，其实会想把所有的人东西看一轮，对不对？我没有一个我有目标，我心中已经有所属目标了。好，那你想要把它创成大概什么样子？看你就知道了。好。你会觉得它已经逐渐有一个样子。眉毛怎么跟你这么像？眉毛都没修。你是想要把它创成自己吗？哦，你在说啥？你是要把它创成自己，然后眼睛要超大。对啊。嘴巴来了。嘴巴来了。先选
垂涎欲滴粉，死亡梅兰芳，死亡芭比粉，开始进入化妆的阶段了，没有错。可是你这样看起来真的有点像京剧，京剧的花旦。这个是很喜欢咬下嘴唇的人，咬到一直流血的。哎呦喂！这个是中毒的人。搞什么？看一下这是什么东西？好水嫩，它好油哦！它的感光这么好哦。好油。它的嘴唇超水嫩的。而且它整个眼睛也是很油的，它到底是出油出到什么状况？不是吧？这是你给他上的妆吧？你还敢讲啊？这是你上的妆很热，是不是？现场是不是很热？重点是他看起来超不爽的啦！你为什么把他现在看起来超不爽的啦？你让 model 看起来超不爽的啦！看起来超不爽，好好笑！哦，眼睛来了，眼睛来了。然后我要看瞳孔，我要这个瞳孔。还好，你不是选爱心，你知道爱心在某些作品里面是很不好、很哑巴的东西。很哑巴是怎样？就是一个女生的那个的眼睛瞳孔里面是爱心的话，通常会变成很哑巴的。很好啊。不好吧？不好吧？大眼睛。你真的选爱心哦？水哦。看不到啊。不是你的颜色当然看不到吧？偏白内障哦。对啊。居然有人说是食人妖。好像有点像哦，你很有 sense 哦。等一下，你是来把黑色沙漠完成魔兽世界的吗？没有啦，哎呦，这个人昨天没睡觉。不好呀，不行，这个不行，这感觉是中邪，不行，这不行啊！你真的要这样，真的不行啦。我知道了，我真的知道了。等我一下，我真的知道了。注意了。我的双瞳，知道吗？双瞳。我知道。你这个角色背景是怎么回事？知道就好。这不是一般都是出现在猫身上的吗？不一定。以医学角度来讲，人类出现几率有多高？这样子非常的正，我这只是基因学，这太难了。来。异色瞳，这是白眼，写轮眼。水啦。好正。看起来超凶的啦。好正。原来你喜欢凶的哦。眼睛的啊。eyeliner 啊，就是眼影吧。哇，我要贴上。啊，不是眼影，那个睫毛。睫毛。太粗了吧，太长了吧，卡子呀，太长了吧！你跟我打个招呼，我都被你刺瞎了，好不好？太长了吧！我在很认真的用角色。不是，你这样很认真，我看得出来啊，可是太长了吧？不会，眼线很重要。看起来像女战神，那个眼睛看起来像被人家揍到内出血。没有，就是昨天练等级练10等就会长这样，知道吗？好，他现在已经把这个角色定义成他自己了啦，吼。对啊。那嘴唇是怎么回事？嘴唇上就是吃到那个蓝色冰淇淋，然后很油这样。那中间这边是一条是？就是你在擦的时候说啊，这样吗？哦，靠呀！擦口。好，给过。然后再是塔兔哦。哇，它是塔在哪里啊？屁啦，这个会整张脸吧？这是塔在哪里啊？它是脸啊，它这一定是脸啊。什么？你这样下去是整张脸会跑掉吧？好险！哦，伤心熊猫。我怎么变得跟小丑一样？为什么你弄起来很像是游戏？你根本已经不像个游戏玩家，你看起来像游戏 BOSS 哎。这到底是谁会去用这些？你那个脸上，你刚刚不是有个蝴蝶吗？你看起来就像中 BOSS。这个吗？对啊，你看起来超像那种就是会出现的中 BOSS。对啊，像中 BOSS 哎。好屌。啊，这可以了是不是？蛮好看的。好。有没有像那个墨西哥的感觉？复活节。有，可是为什么他有抬头纹？他为什么？你为什么把它弄抬？你为什么要把它弄抬头纹？天哪，你才几岁？哎呀，可以选表情。Select in game subject. OK， 我选。哎呀！看起来超拽的，好像整形失败的一个女生哦。就是
他是不是其实笑不太，他没有办法笑太开？对啊，他是不是没办法笑太开？毒打太多啊，是不是？没办法笑太开，好可怕哦！你怎么会创出？对啊，这边变 boss 了啦，这不是玩家了啦。好，眼睛闭起来，好，眼睛闭起来。打呼，这在打呼。好可怕，超可怕的啦！这个好了，哎，为什么？Buddy，哎呦！哎呦，我们要被崩台！哎呦，这个腿的长度，哎呦，这个腰的长度。哎呦，他可以把它变短一点，不要那么。他腿还是很长啊。这是整体说的啊，这是什么？哇！哇！你要到哪里去？哇！我的天哪，扎力啊！啊，这个再调高了。重点是他脸都不会变哦，这蛮屌。等一下，他这样看起来头也太小了吧？他的头看起来也太小了吧？他整个超巨画面，变成超巨大巨人了。哇，这不得了！太高了。这一踢下去直接死掉。不是太高了，变 Slender Man 了啦。小一点。哦，他的腿做的好真实哦。我觉得每个都做的蛮好的啊。腿做的蛮真实。他的还有肌肉纹理哎。还有 muscle， 连 muscle 也可以挑哦。muscle 应该是他那个肌肉的那个，就是明显的等级。哎呦呀！应该是上中下吧。哇！哎呦！不行了，太壮了啦！太壮了啦，不行啦！线的你有吗？不是人鱼线这个东西练一下就有，可是重点是你那个腿太夸张了啦！人家深蹲200公斤呢，太扯了啦！我天哪！你的喜好怎么那么奇怪啊？不是，这可以自己创造他的 pose。哦 ，It's me。声音，抬头纹超厚的。Oh my god， 抬头纹是怎他么？抬头纹超厚的啦。打一点什么？没有 ，face 那边可以改吧？好像你很在意，有人来处理一下。对啊，那个 wrinkles 这边。我刚刚有选到哦。把它调掉了，调成0啦。对啊，太可怕了。对啊，你这个抬头纹怎么回事啊？来一点玻尿酸肉毒好不好？吓死了。这样子会不会笑起来就没有这么恐怖了？对吧？这样好看多了。没有，他还是很恐怖。不，还是，而且不是他那个手怎么回事？不好意思，你再做一次。手指头都是。不是他那个手指头肌肉太恐怖了吧？连手指头都是肌肉。好，不要再笑，你再笑我就要打死你。你自己撞的，你说你要打死他，不是他的错吧？好臭，那。好臭。他看起来真的很不爽。对啊。他看起来真的很不爽。不要哭了啊！你不要哭了，你看起来不会哭了。他胸部怎样？他有 body 啊，你可以弄 body 啊。很旺哎。啊？哎呦。不是汝窑这个东西，好不好？现在很多游戏都有，不用惊讶成这样。你等一下你是对。我很喜欢。哦，你很喜欢，哦，你很喜欢，好啊。原来你喜欢女反派类型。我是觉得你可以去玩，就是有一个我们非常熟的游戏的公司，它叫做幻影社啦 ，Illusion， 它里面有蛮多捏脚系统的，然后捏出来的女孩子可以跟你做蛮深度的互动的。哦。你可以去试着玩玩看。好了，我们可以进游戏了。Action 啊！按错了，哪一个按钮啊？哪里？哎，按错了。第3个 Action， 你要不要看一下动作？哇，他的腿真的好壮哦！等一下，我们刚刚看的时候，一开始的时候，我说他没有穿裤子，他那时候腿是这个样子吗？没有，他那时候。他那个时候腿是这个样子吗？可是照理说，这种骑士还是什么的战斗值应该要这样，才比较合理，你知道吗？是没错啦，可是。哎呦，他这个腿。哎呦，然后还不穿裤子。好，喜欢。有人说要选抬腿，
那时候腿很细。好，你要这样子进去，你要这样子进游戏。好，我要怎么进游戏？那个正方形，你要输入你的游戏玩家，因为你刚刚输入的是你们家族的名字嘛。然后现在输你这个游戏本人的名字，你还是要吐。对。就不行，就跟你讲英文，那你就打 TU。女。好，女。那看一下。双瞳果蝇。已经有人用了。什么？已经有人用了，居然有人用这个，已经有人用了。看吧，这名字很夯吧？那我觉得这个也会有人用。不会。这样。哦，好。摸头。好 ，confirm。进游戏了。进游戏了。哇，太。看起来超不像玩家的啦，这是 BOSS 吧？这看起来不像玩家啦。好，完成，可以进去了。Connect。有，我们在里面准备 go。奈德利，好像有点像。有一点。好像有点像。好久没看到黑鲨那个跑步的那个 loading 的符哦。那个其实是哥布林，对不对？我不知道哎，我记得好像是这个。那个黑黑的是一个好像类似像恶魔的东西，会引导你玩。所以其实你玩过蛮多线上 MMORPG 的。所以你在魔兽再次兴起之前，你有玩其他的线上 RPG、线上 MMORPG？ 黑鲨我有玩。就是黑鲨。因为他那时候也是讲说有生活系统什么东西，是一个很强大的。那我对那种就是。其实我很喜欢很浓的游戏，我很爱。你所谓的很浓是包括做一些日常的事情之类的，像马奇。马奇他的风格我没办法接受。他有马奇英雄传啊。怎么讲？我像这个的风格，我也是后期才能接受。一开始它实在太美了，太美了，太不符合。它太美，已经美到感觉不真实了。对，像之前玩，我还有玩《天堂2》电脑的那种，不是手游的天2的那种，我也是觉得那个很美。可是它那种美我是可以接受的。但是这种就是美到哇，美到已经有点太过头了。对，哇，你醒啦。这个是来自失落的世界的回忆。这什么东西啊？这是一个小谜团。什么？通常会讲说你忘记跟我的。怎么那么多人？好多人哦！怎么那么多人？我天啊！怎么那么多人？是谁？我头好痛。Are you feeling okay now？ 你现在好了，还好吗？走开了，一点都不好。我屁股。你屁股超大的啊！我屁股好圆哦，好想拍打哦。他们后面屁股都跟我差不多，好不好？哪有？你明明就比他粗超多的。什么？我粗超多？我等下只有144P 而已。好，现在要你做第一个任务，每个人看起来超晕的。你明明屁股都比刚刚旁边的粗壮那么多。等下你是要观察他，是不是？对啊。你干嘛？你干嘛？因为我想要看一下他携带2瓶什么酒类的。你妆很浓等一下，你刚脸看起来超不爽的。你刚有用那种，为什么？为什么？不是你做了什么事情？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他现在看起来那么不爽？发生什么事了吗？你刚刚有？我刚好选一个表情，好多人哦，那么多人来玩。不是，这个人从头到尾都这么不爽哦。没关系，我们这样看起来比较不好欺负。好，那我们就往前。
按住三角形。Question objective is underpacked and finished。哇，后面那个路人。啊，这个世界里面有其他种族是不是？除了黑暗精灵跟人类之外？很多吧。哦，这看起来就是我很讨厌那种正直青年类型的男生。哎，我问个问题，你之前玩的时候是英文配音吗 ？No。是韩配音？中文。中文嘛，对不对 ？PS4 版本不知道会不会引进就是中文配音？小编很想玩这款，你的角色妆超浓，而且又超拽，真的。而且到底有谁会在这边上？你有看过一般人在这边上妆的吗？我就是要当大 boss 的啊！你知道有些人出生他天生就是要做一些干大事。哦，好。他天生就是要干大事，他这不是跟这些老百姓想要干嘛？可是你要干大事之前，你还是要去打多少只怪，还是要干嘛？总是要慢慢爬起来嘛。这看起来好像贾博士哦，不知道为什么。好，你给我一颗种子，我要去种田了。好，现在我们第一个任务呢，就是我们要现在拿到看，看起来是很不爽哎、欸，你的角色哎、欸、，Abby， 不要这样啊！听完人家讲话之后，看起来妈超不耐烦的啊！看完人家聊天内容之后，然后一个人转回镜头，喂，太不爽了吧？还是要去跟他讲话？哦，跟隔壁的。没有，旁边，对，他就是哥布林啊。Walker。对嘛，所以下面在跑那个就是哥布林啊。还要再继续跟他讲话。Leader。好，在我们 Abby 在玩这个游戏的时候呢，在这边提醒大家，我们的就是闹电玩，我们二玩传说的这个目前的挂台，你会有一些就是我们的货币这件事情还在一直持续的在进行中哈。然后在节目刚开始的时候，我已经问过小编，是不是有一些人已经开始换过奖品，或者是已经拿到一些就是真正实际的电竞商品了？小编跟我讲说，还蛮多人已经开始，他的点数已经可以准备要换一些物品了。大家记得你的一些点数查询，可以透过我们的那个Twitch聊天室去查询你现在有多少点数，那些东西是真的可以换的哦，不要忘记自己的权益哦 ，OK？ 所以下次不管什么时候，就是如果来我们的节目开播的时候呢，你只要在我们这里面就是跟我们一起互动或者挂台，然后我们会有不同的时候会有一些比如说点数加成的活动，记得大家来参与，是真的可以换到蛮多电竞商品的。我自己不能换。我是要扁他是不是？是吗？不是吧？这也是玩家哎。他看起来是穆萨。还是那个不下，不是。你可以用攻击啊，上。这个是 OK。跟这个臭小鬼讲话。Black Spirits 黑魂。你要不要先试一下你旁边的那些东西啊？然后我现在在试啊。滚。有人上次赌输，现在只有249，谁叫你要赌可凡？哦，来了。就跟你讲，赌我就对了，我都会赢的，好不好？我游戏实力不要多说，不多说啦。应该不会是要砍玩家吧？那看起来是玩家耶。好帅哦！哎呦，这动作系统看起来不错啊。动作系统看起来很流畅，而且好好看哦。我们现在的 request 是什么？你看一下。Gain knowledge on Gary Fox， 请问哪一位是 Gary Fox？Soldier， 按住三角形可以讲话。Soldier 通常不会有什么好。很慌张的路人。真的。路人居然是人形的哦，那他不就常常会被骑？不会啊，人形还被骑，那么可怜。这个吗 ？Bush。可是卡爷连输3场，直接输光光。你们赌错了啦，就是有些是我不擅长。对。啊，你知道日本人玩游戏的习惯，他们不用电脑玩网络游戏吗？
道。他们是日本现在目前为止都还是就是用主机在玩网络游戏的派别。你说像现在这样吗？不管他比如说玩 Call of Duty 或者是一些射击游戏，或者是像这种动作游戏，他们全部都是用 PlayStation、Xbox 在玩的。他们连就是那种很哈扣射击游戏，像干什么？打架啊！你现在的任务是要干嘛？我觉得他应该叫我们认识这个世界吧。你说要认识这里的人吗？然后带一些人回你家吗？你好。你好。我想去砍怪了。不是啊，他好像是要叫你就是问一下一些就是这个游戏相关资讯，有一个叫 Gary Fox 的。我刚刚找不到一个 Gary Fox。找一下那个 Gary Fox 啊。Gary Fox，Where the hell are you？ 加基国家日本没有错。哎呦，看来是一个了解这个游戏世界的，会不会在刚附近不远处啊？可是他这个黄框应该就在黄框内吧？哦，所以在这个范围内找他。感觉是啊。好啊，那找我看 Gary Fox。但你是想看他是不是？对啊。各位游戏玩家注意一下哈，如果你在游戏里面看到有一个人在你旁边摆一些 pose， 然后不知道为什么在你旁边待很久的话，注意一下，他可能在偷窥你啊。你干嘛？不是，我是想要看他的脸，不知道为什么会一直自己往前，啊，怎么滚来滚去然后有，难不成是这个白白的？哎呦，有机会哦。可是他不给。白白的应该是道具吧？可以互动的东西，但是暂时不能互动。会不会是我们现在看到这边所有的新人，其实全部都是因为这个东西找不到？我觉得非常对，会不会是因为所有的对我想到这边这么多新人，是不是因为他们都找不到这个 Gary Fox？ 大家全部都站在这边。对啊，都已经试着找寻过，但是找不到人，所以就干脆这边发呆。打架啊！你知道谁？我谁？我超拽。我要出去冒险。谁跟你们这群凡人才这边混？臭拽8+9。上出去应该就有怪可以看。整堆冲出去，挂掉7小时。挂掉7小时，好久。这是什么东西？草丛啊。里面可以找到什么吗？院长人格上线。哪有啊？院长人格哪会因为这样上线啊？这下去会了解吗？会吧。会啦。你谁 ？Boss， 你在被电？是不是有人在打你？你还在被电？再不跟着任务走啊！我是被玩家杀死的。是吗？被玩家杀死的样子。真的假的？我刚刚看一个玩家忽然突冲过来。这个游戏这么不友善啊！打架啊！还敢杀我啊！等一下，你刚刚一喊，他就真的打你了。对啊。然后死掉聊天室就醒来了的。真的。这是被玩家杀掉的。好像是。那个叫乌龙的人是不是？好，那我们今天的黑色沙漠呢？我们今天给他的时间大概就到这边。哦，体验就到这边而已。对，因为我们还是太小编来杀我。对，没有，我没有那么过分，好不好？小编，等一下那个游戏账号收一下。没有啦，好，我们今天黑色沙漠的游戏呢，就先进行到这边，因为我们还有下一款游戏。刚刚那款游戏对我们目前来讲，又要再听一次了。你继续说。好，我们现在这款游戏呢是黑色沙漠，然后它正式的登陆在 PS4 上面，它的画面都还蛮流畅的，而且它是可以它算是世界服，它是可以直接在那个游戏的过程中呢去跟世界上的玩家做交流，然后它的画面其实入手难度不高。然后还有一些东西，虽然说呢，我们刚刚就是由我们的 Abby 游玩的状况好像有点失败。哪有失败啊？这是游戏的一环。不是，为什么你现在还在玩？你继续说啊，不是你就让我讲你玩。我继续说，我会搭配你的话的。好，好，可是现在没有你的画面啊。对哦。这现在已经没有你的画面了。好，你继续说。好，反正就是呢，这款黑色沙漠呢，最近在 PS4 上面就是重新的上市在 PS4 上面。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玩一下。然后现在你不要让你的角色脚开，
你不要在那边让你的角色脚开开。我在游泳哦。我们导播很好懂，我一讲说你不要让你的角色脚开开，他马上切画面给观众看。想什么？好 ，OK， 那我们下一个要玩的游戏呢，是我们最近一款蛮夯的游戏，就是我们的那个遗迹来自灰烬。最近你有听过这款游戏吗？有听过。那你曾经有去试玩过吗？没有那我们等一下要用我们的 Steam， 因为它现在是 Steam 上面的新出的一个作品，我们来看一下哈。马上购买，马上玩。已经买了。如果我现在才购买的话，我还要安装，我还要下载，有点久。不是实况很长，就忽然想说，好想玩那款游戏，然后就在实况上面买。你都不会，对啊，你都不会担心你在下载安装那个东西的时候，你直播的速度变慢了。我之前会这样想，可是有时候就是那么好几次，会忽然就好想玩一个。也是。我当然不会去载一个巫师三，忽然好想玩巫师三了。太大了。来吃啊！好，我们这款游戏呢是算是一款射击游戏。它的视角呢是也是第三人称，然后重点其实是在于它的那个游戏的内容呢，相对蛮哈扣的，因为它是一款被说是有一点像黑暗灵魂的射击游戏，类黑魂。而且它里面有一些，不管是它的动作啊，或者是它的一些要素，其实都跟黑魂有点类似，你等一下看就会知道了。这款游戏是一个多人共斗游戏，它最多可以3个人一起玩。所以可以3人一起闯。可以3个人一起闯关，然后闯关的过程中呢，就是它一样，就是你如果死掉的话，有人来救的话，你可以再起来。但是你死掉一定的次数，你就会那一场就会直接爆掉。如果所有的玩家一起死去的话呢，那你就必须直接。又要捏人了吗？又要捏人了。这个因为我们怕这个时间有点太久了，这是由我来捏，由我来捏。刚刚我一听到又要捏人了，这个人的眼睛有点太大了，好不好？有点太大了。OK， 本来就已经够大。我们今天要好，我让你选择，要男生还是女生？女生啊。女生好。才不玩臭男生呢！你是多仇男？对，超仇男有没有？臭男生。太仇男了哦。这个刚刚那个蛮美的啊。好，那就这个了。发型。我要它都是短发，因为它就是，应该是马尾。精明干练。另外一个这个转过去应该是个马尾吧？是。我就知道。哎呦，发型大师哦。那当然，这种我跟你讲，角色扮演游戏玩多了。我跟你讲，我就是要这个，就是这个了。蛋糕头啦。什么蛋糕头？这个很悍，好不好？这看起来超悍的，好不好？选发色。好，发色。Ginger。我要金发。你要这个？对。我不要。眼睛颜色给你选，眼睛也给你选。蓝色。看起来超和平的啦。不然怎样？看起来超没有攻击性的啦。刚刚那个绿的好好看哦。这个蛮好看的，这蛮好看的。好，肤色好不好？你要很悍的，那就深色一点啊。那就是这个啊，这个看起来超悍的，好不好？伤疤。被抓成这么乱七八糟。因为这个世界里面的怪物其实是来自异世界的。那就不要伤疤。不要伤疤，怎么能让大家看出你已经历经了风霜了呢？我可以身体都是疤啊，你有种来看到我的身体，这样有没有知道吗？你这句发言其实还蛮成人，但是还不错。好，语音。用这种脸，然后声音超可爱。马吉亚马克内，你今天给我嘞。好，看来就是这个了，确定。看起来还不错啊。我觉得他的右边嘴巴一直很想要张开。对啊，进行游戏。好，我这个游戏一开始的时候还是有一小段的教学，那他会教学，比如说像翻滚、射击、拿武器这些东西。它这个游戏还有所谓的职业。对，就是每个职业会有不同的技能。那这个是这个游戏的一开始的一个算是过场，让你知道这个世界到底发生什么样的事情。这个游戏呢，一开始像因为它有所谓的共斗系统，它其实是要传送过来的，就是你有其他世界的玩家必须传送过来这样子。猛兽，所以是有野兽。没有错。这款游戏在共斗的时候，其实要考量的因素蛮多的。我那船看起来太晕了吧？真的哎。哇，我要吐了。而且，请问一下，他是用这个小船在渡海吗？看起来是，而且然后他重点是他风帆超弱。对，而且他的船上好像一点食物都没有，他居然敢出海。我猜他那个箱子应该是啊，我猜那个箱子。太少了吧？重点是他那个风帆小成这样，
最好是不会翻的。真的，你的旅程将会非常的艰难，风暴如同一样不祥的兽医。这看起来这个地方就不太妙吧？怎么会想要在这边下船？对啊，这个地方看起来就不太妙吧？算了，他现在可能很晕啊，晕船就想要有个路。赶快找个地方，赶快上去先吐一吐。对，不用上去吐完，在海上吐就可以了。也是。只是至少说先站在地上，比较不会那么晕。等一下，你要翻了吧？不。你要翻了吧？你要翻了吧？不。不过还好哦，还好不是在大海中间的时候翻，至少是在旁边还有一个明确的岸的旁边翻。可是感觉是会被吃掉的，这是会被吃掉的，你会被滚到下面去。好像是哦，海的反作用力很大。对啊，它才不会那么简单把你滚到上面去。好，跳过。好的，现在我们等一下一开始的时候会有一小段的教学，那这个教学内容不外乎就是让你知道这个游戏的基本操作，然后等一下因为这个游戏跟很多游戏一样，就是一开始要先历经一段教学之后，你才能跟玩家连线。当然。对，所以我先演绎给大家看一下，你可以看一下，搞不好你有兴趣。我在看，你先打。好，这个时候就要配一首音乐了哈，看着我现在全身绿色的嘛哈，有拿一把剑，好不好？看来是萨尔达传说。他洗发型是辫子头的。对啊。好久没有记录到这种画面了。你上一个玩的游戏，这种画面的是什么游戏？上一个这样子的游戏。对。该不会是最后生还者吧？你最后生还者已经破很久了吧？破很久了，可是我并不是他刚出就玩了。可是他已经特价的时候才玩。还有最后生还者，它其实是 PS4 的操纵，我现在是用电脑玩的，所以操作会有点不太一样。视角。对，是你说这种类型的视角。这种视角。干嘛啦哈？干嘛？你看他玩游戏就是这样。他刚刚物理引擎直接弹走，你有看到吗？为什么大声？什么叫我玩游戏是这样？不好意思，什么意思？像刚刚那就是要吓到啊！你就说你什么你要干嘛？你要干嘛？这样怎么了吗？好，有没有看到这个动作就是翻滚哈？就是这个怪兽其实会丢东西，然后你可以按照它的那个内容，就是它的招式动作去。有办法进到系统去调个声音吗？看一下哦。应该可以了。声音大一点，我有了。这样我们的声音会不会被盖掉？观众听起来好，他会冲过来，这个时候呢，好不好？他的打击感其实蛮好的。可是他只是说号称是类黑魂。对，他是类黑魂，所以你看，目前前面教学没有到这么难，但是其实我也看过蛮多人在教学的时候就被打死，真的。所以这要注意一下。然后还有就是它也有就是开放的那个探索空间。然后它跟黑魂一样，如果你觉得你自己血不够，你回去做火，它也有躲火。不用这边调。他是不是要怪别你了？啊！等一下，他不让我调。等一下我调。这游戏没有暂停。这游戏没有暂停啊！等一下。前面有没有？上面已经挂一个人，我现在就不要过去，我就先调好音讯再去。跟黑魂一样，好不好？我先把这个游戏稍微再低一点点，就不会被打了，没问题。这样应该差不多。他没有，那人一定会掉下来。他等下一定会掉下来，你会被吓到吗？应该是不会的。他说这种你想要下来。急着送死然后这也是有体力条的，有发现吗？就是右下角的那个白色的是体力条，然后红色的是血。这个游戏虽然我目前都是用近战在打，但是它其实在正式游戏过程中，对它其实因为我目前没有远程武器，对。好，现在我们到了一个。对，我们现在到了，因为它其实，在故事设定上面是有一天世界突然不知道会从哪边传来了很多怪兽。那我们现在我们就是现在就是一个算是探险者的身份，但是我们都是单枪匹马，
现在是在这个地方才遇到一个组织在对抗这样的怪物。哇，被子弹了，咬住了！哦！我以为他不会便当他应该不会便当吧？我们得继续看下去了。我来了！哦！他真的要便当了。亚洲人活下来，哥！哦！哥！周杰伦！乱叫！惨死哇，没有救到。没救到。可是这时候也不能掉下眼泪，你还是得继续奋战。而且旁边还一堆。对。那没有时间赶伤了，对，没有时间赶伤了，一堆。门什么时候不开？这时候开啊！快开门！快开啊！让我有点想到那个阴尸路感觉。哦，对，《The Walking Dead》有点类似。就是其实我觉得末世作品都有它一定的魅力，就在于你要怎么抉择这些事情，还有就是你遇到这些事情之后你要怎么自处，这就是末世作品的。你要怎么调试你自己的心情？对，还有可能有的时候你其实真的很感伤，像刚刚那个其实是个陌生人，可是你还是会觉得你没有救到他的无力感。对，说不定你跟那个人，他跟你超不合，说不定对他是个坏人。没有错。但是在这个当下，你真的自己发生在自己身上的时候，因为是另外对，又是另外一回事了。尤其是如果说这个作品又很喜欢做，就是其实这个人可能跟你很熟。对啊。好，这个组织来救我们了。直接拖走，他们是好人。就是这边有一个就是对抗这样子的一个组织。那这个组织会教导你，像刚刚这个东西只是教，刚刚我们在第一开始的教学，它只是教你一些基本动作，但是它等一下会教你，比如说物品制作，还有它的一些，而且你还要在这边选择职业，对。所以它也有故事的导向。对，它的故事，不过它是可以多人一起就是那个看剧情的，对。所以这个游戏其实我还蛮推的，它有选择上面的东西。它的选择也会造成一点点剧情走向不同。其实对这种游戏，我是又爱又恨。真的，因为你做的选择一般来讲不会有最好的选择，通常要面对一些比较痛苦的抉择。就是有的时候甚至是两个人对你就是可能都很重要的人，他们起了争执，你必须选择站在同一个人的这边，那个时候就会很纠结。我觉得这种游戏我也蛮推荐给大家玩。为什么我今天会推荐这个游戏给观众来玩的一个原因，是因为它蛮符合就是很多人的需求，就是它有很哈扣的战斗，它有很棒的剧情，但是而且它又有收集素材，像有些人喜欢玩就是求生游戏，就是各种的内容，它这款游戏都可以体会得到，而且它其实算有点对，而且它是有点半开放世界，就是你可以找到很多的一些，比如说，而且它全部都有翻译。对，而且翻译其实不差。它的翻译其实我们玩一些游戏的时候，最怕其实是在于它的一些翻译其实很棒读。对，像之前有跟各位讲一下哈，就是那个有些翻译啊，像有些撞声词，比如说假设 shit， 然后这个东西我们就是知道它其实就是有点像我们平常我们一般人在靠干这种东西。然后就是有一个我曾经玩过一个游戏，它基本上就是机翻就是直接用 Google 翻译的，它翻译狗屎，这还可以啊，这还可以。然后他后来就是另外我在看另外一个地方，它变粪。我看过粪，超好笑的。对。你是谁？他看起来超悍的。我好喜欢这种就是有一点年纪的女孩子，就是她的历练感很帅。Why you were really out there. 根曼。But you've got no chance of Truth is, we had to block the gates. 根曼就是那些黑黑的东西，他们其实是从树枝里面长出来的，然后还有那个小小的人。You wanna leave? First, we need with enough power, we might be able. The reactor is on. 我们现在去找反应堆。We already lost a man down there. Go check in with. I don't imagine your fists will do much against the roof. You do this for us. 好，我们现在呢就要开始去找寻我们的武器。基地下层找到反应堆。对，我现在去揍司令。游戏直接结束。好，
好，那这个游戏是我们的一开始的一个据点哈。那这个据点呢，就是其实它这个据点说大不大，说小其实也不小哈。就是像这个地方就是武器库。Hey, it's good to see you on your feet again. Good to see ya. I do what I could to patch you up. Name's Wriggler. Most everyone called. Well, your sword was pretty bang. The blade was shattered when we found. Think I remember last. 然后等一下就会有一个经典角色出现。一定有，然后而且是跟你很不合。对，超不合。然后再来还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就是旁边这种作品里面通常都会有个疯狂科学家。哦，是吗？其实这旁边就是有个武器狂热分子啊。像这个就是一个武器狂热分子。Got nothing for you. You lost? 给我。很正哎。没啊。我要找到反应堆。哎呦。好，我们先去反应堆一趟。好像是这边。Oh, traveler. 现在实验室超大哎。对啊，它其实这个地方蛮富有的，对。而且它的资源还有一开始的设定，其实我一开始在玩这个游戏的时候，一开始我就迷路了。因为它其实像我现在会知道哪个地方可以往哪个地方走，是因为我已经玩过一小段时间。但是如果说你今天第一次进来的话，你会真的找不到这个人在哪里。慢慢翻，慢慢对啊。可恶，莱斯你在哪？在开实况。谁啊？里面刚刚有其他人吗？有其他，但是那些都是路人。我们先推进让观众，因为我们现在最主要的东西是要你先找他，他才会让你选职业，你才会有武器。Nearly scared the life out of me. You're not from around here. Name's Ace. Ace Cotterill? 艾斯。Is that right? Well, we found it. 他手可以穿过我哥哥。So, it makes a lot of noise for starters. 那个也不是艾斯啊，那个是赤犬啊。我什么都没讲哦，你讲那么多。Okay. 我是不是爆雷了？我什么都没讲哦。不会啦，现在所有人都知道艾斯死掉了啦。大家也知道啊。现在我们来选职业了，好不好？来，这是猎人。Hunter。是 Hunter， 好不好？他擅长的是长距离的远程，比如说狙击枪这类型的东西，就是他擅长的。这我们一开始的时候先以这样的方式来介绍就好了，因为这对观众来讲最简单。那另外两个是什么？另外两个呢，一个是前教徒，他擅长中距离，他的武器是双管散弹枪，这是我最喜欢的角色，因为他近距离的伤害非常非常大。然后再来一个是拾荒匠，他们用的是破坏力极大的散弹枪，然后还有连发手枪，但是他们的远程就比较弱一点了。就是这三个比较经典，但是因为我那时候选择前教徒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他的装扮是我我也觉得他这个最帅，我觉得最帅。好，可是其实他中间其实可以换衣服啦，所以还 OK。好，我们就选这个好不好？好。然后他就给我武器，我们的武器。好，这个时候呢，就是你已经装备起来了，这个时候是可以按下你的一些东西去，比如说装备你的人物造型啊这些东西，像这个就可以装啊，目前还没拿到。好，我们现在已经有武器了，我们就可以去上面触发任务。它就是到一个地方之后，你触发任务，它可能就会有一些怪需要你清。这边就开始有怪了吗？对，因为我们现在是要阻挡人家入侵。OK。好，我们现在开始了。Get up there and start the reactor. 我在启动了啦，很赶的。Ready for gas. Ready for gas. 活下去1分钟，所以总要活2分钟。对，没错，他们来了。队友在帮忙，这个时候还在算教学吗？对，这边还在教学。不过这个队友我没记错的话，他是无敌的啦，其实可以不用屌他。但是还是救他一下好了。这种我这种玩，通常我玩的队友通常不是无敌。有时候一般来讲真的会死，对，就要重来，任务就结束了，没错，就要重新来。不过这个游戏你现在目前看到的都是小兵，但是如果教学状况应该就会例外了。对，但是其实我在这边一开始有死过一次，因为它其实这个游戏有个问题是，你看它现在看起来是这样，对不对？对。但是其实它的视角范围，你只要开枪，你的视角范围就会受限，它有的会直接冲来你旁边。可是正常啊，这种射击游戏一定会锁定啊，对啊，视角就会变小。对，但是一般动作游戏不会，你知道吗？就是一般的像无双类型的游戏就不太会有这样的问题。哦，那是因为它是无双类型，对，
射击类一定会说视角。没错，所以这个游戏会比《黑暗灵魂》更麻烦的地方是，因为像我们这个东西射击游戏嘛，对不对？射击游戏它在打的过程中，我们都要拉视角，我们比较少会这样子，因为它冲到前面就有风险。黑暗灵魂是因为这样，所以它有各种流派嘛。那这个东西如果你是射击的话，那你就要更注意到，比如说你射击完之后马上要转边，马上要看，对，你要马上换视角，看一下从哪个地方过来，然后还要善用翻滚。但是因为你的体力有限。但它的打击感跟整体的游戏性，我真的觉得很好。有人在打我，你是不是想被散弹枪？扁他 ！Stay down！ 漂哎，这个好帅哦。对不对？哎，这一起玩应该很好玩哎。想不想玩？有一点心动。是不是？好帅哦！还不是我救你，还不是我救你的。然后两个人都兽魔猎人有没有像？很像啊，然后又很像刺客教条。然后之后这两个就开始谈恋爱。百合就要起来了。对，百合又要起来了，又要开始胖了，很胖很胖。这边就是基本上教学就到这边结束，就是让你知道它大概的基本的玩法，然后再来之后呢，它会告诉你说你的世界发生什么事情，然后再来就是你就可以直接进入跟玩家连线这个部分。我们等一下会到第一个地图给大家稍微看一下。所以接下来现在就是教学结束了嘛？对。我们现在开始可以跟其他玩家一起。还没完全，因为我们刚刚是来这边开反应炉的店嘛，因为他刚刚有讲说，就是那个反应炉就是目前是没有电的状况。那我现在把反应炉打开之后的，它的电通电之后呢，我们要再去启动反应炉。它反应炉就可以跟其他世界连接。你有没有发现我讲到一个关键字，跟其他世界连接？有。那其他世界就是表示你的玩家朋友就可以进来了。耶。对，我现在就要去启动这个东西。我要先回去跟福特司令回报一下。反应都已经开了。对，我们的电已经把它通了。不过你有玩过这类型的就是类黑魂的游戏吗？类黑魂哦，对黑魂我玩过啊。你说类黑魂的没有啊？就是它会有一些概念，像只狼其实就是类黑魂啊。哦，有啊。对，有嘛，对不对？哦，我好喜欢这个角色哦。他哪里吸引你？我很喜欢黑人的就是比较有一点年纪的黑人讲话，会有一种韵味。你又让我想到阴尸路。好，我们不要爆人家雷，那个真的不能爆。我们都知道，但是对不能爆，不能爆。这个。可是我也因为那部作品很喜欢你刚刚讲这种设定。对，我很喜欢，我真的很喜欢，因为其实我不只是阴尸路，然后但是我有看了，因为其实我玩游戏历史很长嘛，那中间会看到一些就是通常。这类型的角色，通常他都会一直扶持你，但是通常下场都没有到很好。这有所有的游戏啦，因为很多游戏真的都是欧美作品。然后我要跟你讲一件事情，你注意听，你有没有玩过阴尸路的游戏？我就是玩阴尸路游戏啊。那我跟你讲，你注意听他的声音，这是李配音的。所以我刚刚就在讲，我找对了，没错吧？对，他是李配音的。开门茶。不要再讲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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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再讲了。反正这个角色也是很棒的一个角色，你注意听他的声音就会发现，他就是同一个配音员。我刚刚，他是故意找的吧 ？Maybe。你现在观众一定有人在讲 motherfucker 哈，不一样哦，黑人也有是不一样风格的。好哭哦。对。好，这个时候呢，就是游戏中有像《黑暗灵魂》有一个东西，就是你可以一直喝水的一个系统嘛。那这个游戏就叫龙星哦，其实就是按 Q 出来之后，你可以把你的血补满，这是一样的东西。那这个东西是会自动补充的，就是跟我们玩只狼是不是有发现很像？就是只狼你直接拿到那个药品之后，你只要到这个地方做了一下之后就可以继续用了，是一样的。我没办法再听他的声音，我会掉眼泪。Why don't you go talk to him? 哦，那个真的是太好玩啦，神作。那你有玩到终章了吗？我全玩啦 ，Final 结束啦。哦，那我就好朋友，你果然是我朋友，我们喜好的东西是一样的。他故事太棒了啦，我只能说我只能说他是，你知道，因为我是一个我个人虽然对那个 Apex 平台没有什么意见，但是就是我对 Apex 使用目前是有迟疑的。但是就我为了阴尸路最终章，我去用了 Apex 去玩那个最终章，因为它只出在 Apex 上面。是吗？对。
他之前就是他那个最终章是从 Steam 转到 Epic 上面啊。哦，你知道为什么我觉得很奇怪吗？因为他刚出的第一天，应该说他之前我就预购了，我就直接买了，我在 Steam 上面直接买。对。他是过好像没多久他就下架了。对，没错。所以我是玩 Steam 上面。因为他那个时候是破产的状态。对，我是玩 Steam。所以你有破到最后面了吗 ？Final 结束啦，结束啦。你有看到他最后的结局？有啊，当然。他脾气真的不太好。好，他现在给我武器的改装，然后这个时候呢，就是按 C 我们就会有装备，每个人都会有不太一样的就是那个技巧哈，就是比如说你所谓的武器改装，就是比如说我们刚刚拿到一个装备 ，OK， 现在目前是空的，我只要装到这个东西，它就可以像，它就会，你只要用这个东西呢，就会有一个东西呢，就是过来接受治疗，类似这样的东西。快来接受治疗。进来加速底流。Hey, friend. Thanks. 好，我们现在供电回复了。Maybe we can put your old blade to good use. 好，现在呢，我们把因为我们刚刚的刀已经坏掉了，所以我们现在要把这个武器，因为我们刚刚手上是手斧嘛，现在就可以让它去做一些升级。然后这个游戏这个地方这个角色呢，就是可以帮你做一些武器的升级或改装，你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做改装。那对于我来讲，我一般来讲我是习惯就是你最常用的武器，你会先把它点一点东西，因为对，通常都是这样的范围，就是所以我会先升级它。那你拿到一些比如说一些素材之后，你可以回来再做其他的改装。所以它还是要收集物资。对对对，这就跟求生游戏有点类似，因为你在游戏收集，好，接下来他会给我们一套衣服，哇，很帅哦。你看他嘴角一直往上，比你刚刚那个好多了吧？他一直很想往上。对。教徒风衣，哇，凡鹤星，好好看哦，好帅哦。太爽了吧！他就只是在这个实验室前面昏倒，就获得这么多东西。没有错，而且这边的人对他超友善的。对啊。我们等一下再回去听那个黑人讲话。好，我们现在赶快去找我们的福特指挥官，因为我们要赶快让观众看到这个游戏中进行大概是什么样子哈。Good to see you. Good to see ya. 这前面这个有没有看到后面一直在抖？那个就是反应炉，真正的反应炉。我们刚刚是通电，但是我们没有把它就是启动。We can't leave by the gate. He said we should only, well, considering you stuck, there's a terminal. With any luck, we can. 好，我们现在下去把这个东西启动，基本上这个游戏就会正式开始。那前面教学不会太繁杂啦。对，我觉得还蛮，因为我觉得它的操作其实没有到这么复杂。它的操作其实跟一般我们玩射击游戏，其实大部分的人其实都已经知道它大概的，对，的观念其实没有差很多，只是它多了一个翻滚，就是一般的射击游戏比较不会有翻滚这个动作。也会有啊，翻滚子弹就会全满啊，你忘记了？就是，滚一下又全满了。我很讨厌他，我很讨厌他。他很厉害，高端玩家。我很讨厌他，我真的觉得他很烦啊！我真的觉得不行，那个角色，而且他一讲，而且我每次只要听到他喊来对野菜，我就直接枪他，我就直接枪毙他。好，这个就是我们的传送门。这个传送门呢，可以把你的朋友传进来，也可以传到其他世界去。这是我们一个蛮重要的事。没有错，这就是我们把整个反应炉启动之后的一个状况。这女的也很帅。没错。我好喜欢他们的衣服哦。很有末世风，但是有一种就是很典雅的感觉。对，不失那个怎么讲？机能又不失优雅。哎，对，对不对？有没有？好的，我们现在就过了我们的基本序章，我们就可以进入我们的正式游戏的内容。但因为今天碍于时间的关系，可能没有办法让大家看到我们连线玩的。或许我们回家的时候，可能因为这个家伙很明显已经被推坑了。真的看起来很不错。对，那我们现在今天带来就是这一款遗迹，好，来自灰烬。那这款游戏呢，它有几个比较重点的地方是在于它的里面一些 BOSS 关卡里面，在进入到 BOSS 的前面的这个门呢，会有白色的烟雾。那你要走进去之后才会看到 BOSS 冲过来，有没有觉得很像什么？
不好说。OK， 好，这款游戏呢就是遗迹来自灰烬，那推荐给就是今天有看我们实况的每一位观众。这款游戏是真的，我自己去玩过之后呢，发现，而且它优化做得很好，它画面不差，但是它优化，对它的优化做得非常好，因为它的整体的游戏，就算你电脑没有到非常非常好，还是跑得非常流畅。那也不会因为其实玩这种游戏它比较哈扣，你其实会很担心说，它如果一个地方让你累格，是不是就一个翻滚？对，一个翻滚卡一下，就你可能就去了这样子。那连线目前一开始的时候，在刚上市的时候稍微有一点点的问题，但是现在已经完全修复了。所以现在是完全玩这个游戏是一个有非常好体验的一款游戏。我想蛮多人应该会被吸引的吧，像刚刚一看，我就还蛮想再回去就下载来玩。没有错，就是目前我身旁的朋友有玩过这款游戏的人呢，都给他蛮高的评价的，因为大部分的人会听到我讲说是有点类黑魂的射击游戏，都会有点却步。会，但是自己玩之后发现，其实爽感很高，爽感非常非常高。好，我们今天也推荐给就是目前正在看我们《恶玩传说》的观众们。那我也很高兴的，我已经推荐给我们的 Abby 了。他现在目前已经推坑成功状态，然后他目前好像也有一点推坑成功，我就是魔兽世界的这一。你可以进来玩玩看啊。Maybe。我觉得这真的就像一开始讲的，好玩就玩下去，不好玩就知道一下哦，体验一下现在这个魔兽经典就好了。OK， 好，那我们今天的恶玩传说就到这边到一个段落，感谢我们的迟到仔 Abby。那我们下个礼拜呢会有其他的另外的游戏会跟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新的游戏讯息或者是新的游戏的游玩。那感谢各位的支持，希望我们下2个礼拜之后再见 ，See you next time， 拜拜。